本所于25日18时许获报，八德区国丰街1号有人触电之情形。经了解，27岁谢姓男子于牌楼上作业施工时，疑似遭电击。救护人员到场，立即将谢男送医，为经急救后无效死亡。事故原因尚待厘清中，后续将报请定检署检察官相应厘清死亡原因。